大家好，我是李刚，今天来看几个老朋友的新戏《果陀的冒牌天使》。老朋友程程重重，导演梁导都是很多年的朋友。程程跟重重是不用干嘛都很好笑，他非常有天分，非常成熟的演员啊，就是这个对他们来讲是嗜好兴趣啊，那个不只是个工作，他们真的喜欢演戏。那梁导这几年，前两年听他讲他为什么会信教啊，那个跟我讲那个历程，那个真的是个奇迹，这样啊，就是我觉得他从这里面得到很多的能量，他在讲一个关于爱、关于救赎的东西，他是有非常多的话要说，所以这是他的一个代表作，大家有机会来看吗？